那到了这个节气，那养生应该重点关注什么呢？肺燥。肺燥咳嗽和燥字一定要在这个节气要重点考虑。那这是为什么呢？因为中医认为，外感六淫邪气，春天防风邪，夏天刚过去的暑天要防暑跟湿，而到了秋天，一定要防燥跟火。燥跟火，在这个节气一定是当令的。那天，我门诊中就来了这么一位女士，咳嗽都1个月了，那从立秋之前就开始咳嗽，但是到了今天，处暑都快过了，那还在咳嗽，吃了很多药不管用，所以来到我门诊。那我也按常规的方法说，肺气不宣，肺气上逆，有肺热，开了一些草药，吃完了药，一复诊，这个病人回来跟我说：“王大夫，吃完您的药，咳嗽一点不见轻，而且还有加重的趋势。这是为什么呢？难道他按现代医学说他发展成慢性支气管炎了？那还是说他有什么其他的疾病？所以中医的问诊、望闻问切、四诊合参非常重要。我再一看这个病人，其实他的面色也不好，面色黄白，口周发青，实际上有点缺氧了，因为长期的咳嗽嘛。再有我问他说：“我说你咳嗽什么时候咳嗽啊？”他说：“白天晚上都咳嗽。”那我说你这咳嗽到底是因为什么咳嗽啊？他说嗓子一痒就咳嗽。哎，明白了，为什么呀？其实到秋天，北方最大的特点，气候干燥，多风少雨，所以咽喉的干燥，甚至有些咽炎的发生，或者慢性咽炎的出现，这时候都会引起咳嗽。所以不单纯就从肺造成的咳嗽，咽部不舒服。所以这个病人，那我的体会是什么？秋燥的节气来了，这个咳嗽通过清热、利咽、养阴润燥的方法，一定能收到很好的效果。所以又给开了7副药，用了一些养阴的，比如麦冬啊、沙参啊、利咽的元参啊、射干啊，还有桔梗啊、宣肺的杏仁，这些药用完了，再吃7副，那效果明显的就好很多。这带来一个什么问题呢？肺燥咳嗽。而这个病人，他的肺燥咳嗽还兼有什么？咽干，所以不但有肺热，热跟燥同时存在，只是程度不同。所以从这点来说，肺燥咳嗽在这个处暑这个节气是比较常见的。在这个节气，天气比较干燥，而且少雨，人体皮肤会因为干燥，也会出现皮肤的发干，需要保护。而且咽喉部是因为干燥刺激，就容易出现咳嗽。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不单纯要考虑肺，更考虑我们这个咽喉部的不适造成的咳嗽。这个在咽炎中常见，每个人在一生中不知道要咳嗽多少次。那中医看咳嗽怎么看呢？其实中医讲的辩证，有的是脏腑辩证，叫五脏六腑的辩证；有的是什么？根据外邪侵犯人体的规律，外感温热之邪造成的这种疾病和风寒之邪造成的疾病来辩证是什么呢？胃气营血辩证。那你说了，那怎么去判呢？根据咳嗽的时间，咳嗽如果刚1-2天，多半在表症，
咳嗽如果说超过了5天了，那基本上都到了营血了。所以早晨咳嗽、白天咳嗽，我们更多是病的初期；而在夜间咳嗽，病的中后期。所以治疗的方法、用药是不一样的。所以中医根据这个患病的时间，冬天的咳嗽以风寒咳嗽为主，春天的咳嗽一定以过敏性的咳嗽为主，夏天咳嗽以热伤风的暑湿造成的咳嗽为主，而到了秋天一定以燥咳为主。所以这种时间的不同，发病的情况是有差别的，而每天的咳嗽时间不同，同样中医考虑治疗的方法是不同的。所以一个咳嗽，我们中医区分就这么详细，这么细致。当然我们说的肺燥，其实不单纯可以造成肺燥咳嗽。那天有一个家长抱了一个3岁的孩子，这个孩子从生下来就大便偏干，而到了立秋以后，尤其这几天处暑了，大便更加干燥，3天才一次，所以来到我的门诊。那我一看这小孩确实属于内热比较重，而这个小孩赶上这个季节，北方多风少雨，气候干燥，所以季节性的便秘，那治疗起来要清热、润燥、通便，还有的脾虚的，还要加上一些健脾的药，所以我用了一些焦白术、焦三仙，帮助消导，还有火麻仁、玉里仁、当归、杏仁、沙参，这些药养阴润燥通便，所以给这小孩再加点理气的枳壳啊，还有通便的熟大黄。这小孩治疗了将近3周，基本上扭转了这种干燥的状态。在临床上，我发现看便秘的10个人里边，有4到5个是孩子，这是为什么呢？叫纯阳之体，它多热症实症，少虚症寒症。第二个，女性占了3个到4个，还有剩下的1、2个老人，脏腑衰败了，排泄功能、肠蠕动都下降了，中青年男性非常之少，这就是一种规律。当然，从这点来说，一定考虑季节性的发病和脏腑辩证的特点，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肺的功能不好，内热产生，下传到大肠，就可以造成大便的干结，这种情况出现的就会越来越多。《黄帝内经》怎么去解释呢？热气流于小肠，肠中痛，单热焦渴，则坚干不得出，故痛而闭不通矣。这说明什么？大肠小肠有热，容易造成热消耗了津液，肠中的津液少了，都被它吸收了，很难通下来。但是这跟肺有密切相关，所以到了秋天，到了处暑这个节气，秋天的特征比较明显的时候，肺燥一定是影响到我们的肺脏，还会影响到大肠的传导功能。所以从这点来说，我们燥邪伤人，在现如今，在处暑这个节气，大家一定要关注。